这球来看看还有没有打的必要啊？这个球已经是很薄了，实在不行就去做防守啊。如果是能够按这个走位啊，哎，那就是非常好了。别碰到黑球，正合适。把这个黑球打到边库。丁俊晖不惧怕复杂局面啊。确实，从两个人的技术风格上来讲呢，准度都是一样的准。而马克威廉姆斯呢是稍稍的这个相比之下啊，略显得粗一点，对，粗犷一些。而丁俊晖呢要细腻一些。这个细心的观众应该可以发现啊，威廉姆斯这个打远台进攻，他实际上他走的是一个范围啊，而丁俊晖呢还是有目的性的。丁俊晖向威廉姆斯摆摆手。这一杆是 K 到了咖啡球的薄边，刚好是黄球挡住了这个右边红球的进球的线路。不过有一颗啊，下方这一颗连攻带守啊。打进。黄球还可以。这回轮到马克摆手了。这时候看出来，丁俊晖刚才把这黑球给推到库边上有好处。好球，不过这个粉球和蓝球都是可以打啊。粉球点位附近的情况是怎么样？不知道啊。刚好是红球啊，你看有没有站住这红球点位？如果能够放到黑球点，是对马克有利的啊。对。来看这个摆球的情况。能摆。能摆。这样的话，这个局面变得稍稍复杂一点。看看粉球中带能不能叫啊？这样的话呢，就给解开了。17. 18. 第一杆控制力度，轻轻的 K 一下旁边的红球。24. 25. 这红球都没有难度啊。找了半天没找着难球。32. 这如果是都围着黑球打的话，再打3颗肯定是够了。38. 打粉球呢，我们算算分数，现在领先14分，3加21，也够了。严分。是严分啊。所以马克威廉姆斯要想超分的话，还需要打4颗红球啊，而且把这红球清光。45. 这杆较位还是很关键啊。46. 这白球稍稍远了一点。
稳稳的推进，看看这红球的角度怎么样。应该有一点正角度吧，稍稍有点偏直。来看马克是用的低杆，反角度还是可以。53. 哎，高杆一库，稍稍带一点点的右塞。这个球是叫的红球离近一点比较好。59. 威廉姆斯也在算分啊。打进这颗红球超分。很稳。这样这一局是没有悬念了。66. 68. 嚯，白球。Michael Williams 68. Victor Newfield. 单杆的一个68分，威廉姆斯呢拿下了这一局，3-2，丁俊晖依然领先。